竟然都是外资成交为主。前段时间我们专门讨论过，近期亚洲很多国家的股票在涨，就我们一直在萎靡不振。不得不说，细节中有魔鬼啊！无论是印度还是日韩，外资在这些股市的成交量占比极高。也就是说，在美联储拼命加息的时候，美国大量资本竟然倾巢出动去炒作亚洲地区的股票。传统意义上都说加息会影响市场的流动性多寡，然而现实情况根本不是这么回事。除了我们此前多次介绍过的美联储和美国财政一直在拼命投放货币的数量工具，其实还有一点，由于高通胀会加速货币乘数效应，因此这也可以让整体市场上的货币流动性非常充裕。当年70年代大滞胀时期，美联储曾经尝试使用货币主义的理论减少基础货币来对抗滞胀，然而失败了。后来才发现，央行是可以严格控制基础货币，但是央行没有办法去解决换手率的问题。当市场上人人都担心货币购买力贬值的问题时，货币乘数会快速放大，从而把实际市场的流动性数量大幅顶上去。但是货币乘数不是央行一句话就可以降低的，这也让目前美联储使用的工具面临失效的风险。前几天一朋友甩了一张图给我，据说美联储的货币供应链收缩的力度已经是大萧条以来最严重的一次了。然而即便如此，美国社会上到处都是钱，美国股市和楼市貌似毫无影响，美国的资本还有大量余钱去亚洲和欧洲攻城略地，细思极恐。无论高通胀长期有多么大的危害，但是短期高企的货币乘数直接把市场上的流动性大幅扩容，使得总需求短期还是非常稳。不得不说，现实就是如此诡异，却又如此反人性啊！接下去我们来看看亚洲这几个股市表现很不错的国家的情况，基本上都是一言难尽。日韩作为财阀驱动出口的增长模式，目前出口都是不行的，输入型通胀压力很大，楼市都是不举的。可以说，无论华尔街怎么吹，实际经济基本面的情况数据都摆在那里，非常脆弱。可是自从今年初巴菲特突袭式卖出某基链后，其转战日本股市，直接将日本股市顶上了30多年的超级牛市。难道巴菲特不知道日本经济实际基本面有点问题？不可能。但是高通胀下，货币乘数急速放大，且日本至今还是超级宽松货币政策，这就使得巴菲特在极低的融资成本驱动下，享受着高货币乘数短期带来的巨大红利。也就是说，既然日本要在高通胀下还坚持烧储蓄，初期的红利巴菲特不可能不去占便宜啊。就印度而言，实际经济基本面情况是极为不堪的，财政和国际贸易双赤字，还有1000亿美元的短期外债，这些都说明了印度制造根本没有竞争力。可是印度现在完全站队美国啊，这就让印度突然有了投资价值。而更重要的是，自从中美博弈深化后，华尔街的人也很有政治觉悟，普遍对直接投资中国市场非常谨慎。像达里奥这种其实是非常罕见的。在这种背景下，既然不能直接投资中国，那就投资中国附近的这些国家，毕竟他们普通是有机会享受到中国经济复苏的红利的。况且中国是极少数还在采用外汇管制的国家，敢于跟美联储对印钞票的猛男。出于资金安全，华尔街也会更加倾向于资金可以随意进出的日韩印等国。一方面炒作容易，一方面监管也没有中国这么严，一方面算是美国阵营的，起码有个政治保障，一方面如果中国经济真的修复了，那还可以吃口肉。此外，在中美各自都大玩在工业化后，由于激烈的地缘政治博弈，日韩印等也在战队中趁机玩着在工业化。考虑到这些国家也都是有形之手补贴的模式，这就意味着华尔街要从中分杯羹是诉求完全可以满足。最关键的是，日韩印都是私有财阀驱动经济增长模式，都是寡头企业的冒险乐园。日韩就不说了，大家都清楚。至于印度，莫迪就是依赖6大豪族财团来实现政局稳定、印度工业化和国内稳增长的。
而印度的这几大财团都是靠前期侵吞印度国有资产起家的，盈利依赖的是国有银行的输血和特许牌照经营。可以想见，华尔街现在做多日韩印的股市，实际真正做多的是这几个国家的顶级财阀，相当于两边利益结盟。本质上，这些华尔街大佬出钱做庄，土著精英财团扮演了包税人的角色，大家伙把股市顶起来，然后3期分账，吃着火锅，唱着小曲儿进城了。地缘政治博弈从来是只见大国利益，不见小民权益的。今天为了地缘政治，美国的顶级财团跟你合作，反正美国财团手里全是钱，没有很好的地方投资，又不能去中国。但是如果在自身利益有风险的情况下，反正也没有外汇管制，说做空也就做空了。其实本次华尔街联手亚洲多国顶级土著财团一起拉股票，背后还有巨大的利益分歧问题。中国应该是全球极少数玩举国资本财团发展模式，而其他大多数国家都是玩私有财阀为主的。私有财阀可以跟私有财阀很容易达成交易，甚至联姻都是可以的。但是举国资本财团就不同了，这背后是有形之手，不纯粹是经济领域，如何联手做生意呢？所以我们每天看着是大国博弈，背后真正争的还有世界各大顶级财团的博弈问题，更有着财团模式的博弈问题。1对1，全世界再厉害的私有财阀也玩不过我们的举国资本财团。这也就意味着越来越多其他国家的私有财阀要抱团跟我们的举国资本财团 PK， 已经是大势所趋了。平时都说老百姓不容易，太卷了，那作为顶级财团圈，难道不卷吗？老百姓卷输了是饿肚子，顶级财团卷输了，那就什么都没有了。其实不要光看着现在亚洲多国股市迎来了牛市有多爽，全球经济下坡路时代，谁可以胜者为王才是正道。既然现在这些构架炒作的都是地缘政治的红利，那也就意味着估值拔高不是基于真实的企业盈利可持续走强。股市成了这些国家面对来自华尔街热钱的一个主战场，一个堰塞湖，却又是这些国家难以招架的。像我们国家又是外汇管制，又是金融整顿，又是特许牌照，又是技术跟踪，各种方式看着金融市场避免过热。这意味着要想流入我们的大 A 的外资，配置型外资为主，要搞短线投机的外资很少，因为这明显是投机型外资的坟场。在大国博弈阶段，相当于中国又一次将热钱挡在国门外，其核心逻辑跟疫情爆发后的3年情况非常相似。2001年、2006年、2015年，我们都可以随意拉升普涨势牛市，唯独现在不敢直接这么干。以华尔街的能力，你只要敢于拉升普涨势的牛市，人家就有各种办法进来做空获利兑现，相当于是把我们有限的储蓄直接拿走，对于我们的产业升级和国民财富的保全会是严重的打击。也就是说，全面大规模刺激的真正瓶颈不是人口，不是疫情，不是全球经济前景暗淡，这些当然很重要，但这还不至于到了致命的地步。真正让我们现阶段没法对房股进行超级大刺激的，是因为美国人随时有办法全面做空我们。因此，小火慢炖，打点滴式的维稳房股，这是当下有形之手可以干的。局部行情为主玩玩，全面超级牛市是不敢直接玩的。本质上，无论是货币政策还是金融政策，或者是地产政策，有形之手关注的是内外均衡，更关注的是内外同时维稳，而不是一把梭哈下去全民狂欢。疫情3年没有对民众拼命发补贴福利，2021年1月份对房股开始集中管控，此后各种对资本化的行业进行整顿，到今年至今，刺激政策是挤牙膏式的，背后的逻辑无非如此。发糖会发，刺激会有，但是不敢太猛，因为外面有恶虎随时准备进来捕猎。当然，考虑到2季度的实际情况，接下去国内会有一波维稳式的刺激打点滴式的公布，这个也是必然的事情了。对于中国而言，现在的核心战略就一句话：活得久才算真的活得好。